像很久没有给大家拆机甲了，那刚好我有一个不错的存货，今天就给大家拆开来看看，来自暗元这个品牌的战射04远程狙击机甲。名字不重要，因为我每次都记不太清楚它的型号，但是样子很重要。这款机甲给我的感觉就是非常另类，远看就是个人一样，它还穿着衣服，机甲穿衣服那是要干什么呀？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开箱吧。这个机甲的比例是1:18比例，比我常规玩的1:25比例的机甲要大一号。所配的人偶呢，一般都是3.75寸的人偶。不知道看我视频的朋友里面有没有玩3.75寸人偶的，有的话可以告诉我一下。这边是产品第一层，这边是第二层。我们可以看到，第一层主要是以配件为主，他身上穿戴的一切东西基本上都要我单独给他穿戴上。哎，这个就是那个3.75寸的人偶，到时候应该可以放到机甲里面。而这边就是1:18比例的战射04机甲。啊，天哪，这个穿戴应该会比较麻烦。暗元的全部机甲，反正就我玩过的5-6款机甲，全部都是 PVC 材质的，是这种比较硬但是又挺有弹性的材质，是属于小孩也可以玩的那种类型。这个机甲的默认出厂状态其实挺单薄的，跟之前画里那个好像都不是一款。主要的原因呢，就是我没有给它进行穿戴。玩过军事兵人的朋友可能会比较理解，所有的军事兵人都需要你给它穿戴完毕之后，它才能呈现最终状态。那在穿戴之前呢，我先仔细的让大家看看它裸着的样子。说是裸着，它其实是有穿一个战术背心的，到时候可能上面会铺一些东西，然后它的战术背心呢是直接在腰后面给系上的。虽然是机甲，但是它已经有五官了，两只眼睛，这里还有嘴巴，尖嘴猴腮的像个小老鼠，而且你看它还戴着耳机，连着一个耳麦。这一大部分呢是它驾驶舱的后盖，肯定还是有一些攻击功能的，然后我们可以给它用蛮力打开。我们的人呢就站在这个位置，到时候我会把人放在这里给大家展示，然后一推一盖，使点劲，哦，这样就壳上了。看看我们这个小胳膊的可动性，常规的大臂肯定是可以360度的，然后它这里有一个关节是可以360度的转的，而且它的应该叫胳膊肘吧，是可以弯曲的。哎，手掉了，弯曲到一个锐角，手掉了没关系啊，手经常掉，给它怼回去就可以了。然后它的手指，1、2、3、4个手指，看看啊，是可动的手指，打开，哎，应该可以比个耶，耶。它腰部的可动需要我把它这个肚兜摘下来给大家演示，因为还挺有意思的。大家看，这是两个棍儿，但是它好像是这种液压的感觉啊，其实不是液压，但是它呈现的是液压的效果。大家可以注意看这两边腰的左右摆动，你看它这里是好像有这种液压的一进一出的感觉，是吧？还挺有意思的。所以这个腰是不能360度转的，如果转的太离谱的话呢，这块会断，不是说折，而是说会关节松脱，到时候我还得给它怼回去。它的大腿部分呢，虽然不能360度的转圈，但是比较支持这种大角度的移动，比如说向前踢就能踢到脸，向后踢可以踢到将近后背的样子。这个部分呢还有一个关节，就是可以左右扭动，而且这个幅度是非常大的，几乎就是360度了。然后它的大腿弯曲是可以向前向后，就是反关节的弯曲，向前然后向后，这很酷啊，这人类是做不到的。它的有些细节做的真的很不错，像这个大腿的后面这里有一些小的可动机构，就比如说你在对它进行腿部弯曲的时候，它这些小机构呢是跟随这个腿部弯曲在动的，是活动的。小腿的部分也有一些小细节啊，比如说是腿肚子的部分吧，可以打开和放下，一会儿肯定我们这块要绑这个护具的，所以到时候护具绑在这后面一盖就看不见了。还要听听这个脚吱嘎吱嘎的声音，齿轮关节听着真是很悦耳。那接下来呢，我要在下面给它进行穿戴，大家只要等几秒钟就可以了。 Later OK 穿戴完成，3、2、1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真的挺惊艳的？我觉得他穿戴上这些装备之后和他最初的那个状态判若两人，判若两机，
就是完全两个状态，这就有点人的感觉了。但是刚才那个就好像一个骨架子。不过这个穿戴说实话也不容易，你们也就等了一秒钟，但是我已经第二天了。昨天穿戴完了以后，我就一点精力都没有了。不过今天把它往桌上这么一摆，我真的是成就感爆棚。昨天那点累没白受，因为它确实是脱胎换骨了。同时我也觉得我把机甲玩成了冰人的感觉，所以这个应该是一个玩具的新风向，跨界冰人机甲。帽子其实是所有配件里头我个人觉得最难戴的，倒不是说扣上去这个过程难戴，而是怎么给它凹出一个好看的造型比较难。我想的是给它戴成这种巫师啊或者浪人一样的帽子，但是一开始总是凹成圆圆的感觉，就显得特别的 low。 做了半天，我觉得这种效果可能是我能凹出来的最好的。这是身上的一些装备，都是我要给它贴上去的。手臂上的甲呢，分上下两部分，都是要这样套上去的。这个是大腿甲，这个是小腿甲。大腿甲看起来就很厚重很抗造，后面这个织网做的效果是非常好的，有这种做烂的效果，它都不是做旧啊，是做烂。我们可以看到上面是一层绳子的网，后面呢是一个防雨的绸，两个是摞在一起的，这个网的感觉就很好，很真实。它的所有的外加的装备都不会影响到它的驾驶舱，所以我们的人呢是可以轻轻松松的从这里进去的。那我人还没有放进去啊，我先把驾驶舱打开。噔噔噔，小人在这里，她是一个女生。这个是她1:18的大小，我们可以想象一下，1:18都这么大了，足有20厘米，比6寸冰人还要高。有一些的可动性，就比如说这个瞄准镜，因为我们这个是狙击手嘛，所以需要一个瞄准镜，还很紧哦。然后弹夹是不可以取出来的，确实，可以取出来，可以取出来。哇，里边还有一根金黄色的子弹。哎呀，还好是使蛮力把它取出来了，不然的话我以为是不可动的。然后这里有一个枪架子，它应该是还可以卧射。现在我们看到的呢是比较标准的3.75寸的女性人偶，可能比男性人偶要稍微瘦一点点，矮一点点，但是差别不会太大，因为它毕竟比例已经非常小了，也就10厘米左右。我们看看它漂不漂亮。五官还行，还算比较精致，眼睛大大的，而且这个发型我很喜欢，灰白色的头发。整个的穿着还是相当的干练的，虽然正中间穿的是一个比较男性化的战术背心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还是凹凸有致的，然后有护甲，同时呢它还有一个比较女性化的大围巾，这个是驼色吧，或者说叫棕色。整个腰上缠着一个战术腰带，哇，它上面有很多大大小小的包包，后边还有一个钩子，这是一个什么？这是一个手雷吗？然后在腿部的地方还有一个枪套，它的整体就是一个小胶人嘛，然后腿显得很粗壮，有一定的可动性，因为它没有穿衣服，因为它没有穿布的衣服，所以它的可动性是不太受影响。但是因为它的胳膊肘啊，或者说是腿都比较细，所以我们尽量还是轻一点掰吧。这个是它的枪，虽然很小，但是呢也是有一点点的可动性的，就是它这个支架是可以往回收一点点的，往前也行，往后也行，这样支着也可以。小小的手枪我们可以给它放在刚才那个枪套里，就是这里。好了，这是一个防毒面具，我们可以给它套在嘴上，从上面套有点费劲，一会儿我们把头拔了从底下套。在此之前呢，我们先看看最后一个它的配件，是一个帽子。帽子好小啊，好像有点戴不上去啊，就得特别用力才能戴上去啊。 OK， 只能这样子了，然后我们再给它戴上防毒面具。不伦不类的哈，这个帽子要不然就别戴了，都看不见人脸了。我把帽子给它反戴了，至少不挡眼睛了，然后整体就是这么一个效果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把它放到机甲里面去吧。为了让它能够坐到机甲里面，我把它身上的所有护具，包括大腿上的、腰上的，还有脖子上的围巾，全部都拆掉了。它其实就是站在这个驾驶舱里面的，接下来我们就给它装进去。终于进去了。不过我个人建议啊，还是把这个人拿出来，因为放在里面跟不放在里面，其实从外观上看不出来，还不如把它放在机甲上面展示呢。 OK， 产品介绍完了，因为玩机甲确实不是我的本行，所以我也只能说谈谈感受了。
就我玩过的这些暗元的机甲，我感觉它确实是在进步，造型一直在迭代，配件一直在增多，包括它的体型也是越来越大。就是如果你是喜欢机甲的玩家，那么你在他家肯定能找到至少一款你心仪的机甲。就这款机甲而言呢，我觉得它最大的优点就是它很人性化，就是最直白的人性化，它像一个人一样。但是呢，它的穿戴确实挺复杂的，真的要下点功夫。如果你不是很有耐心的话呢，这款不太适合你。不过下一款战射05，圆圆胖胖的，也没有这么多穿戴，我觉得可能比较适合这种初学玩家。那如果让我给暗元机甲提一些建议的话，我其实还真的有一个建议，就是我特别想体验一下金属甲的机甲是一种什么感觉，但是我觉得那样可能会非常非常的贵。只是我真的认为，如果这种类型的产品可以有金属甲的话，那质感绝对会是一个质的飞跃。最后还是那句话，喜欢就买，不喜欢你就看看我的视频，不管是种草还是解读，反正看看总没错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吧，我是金大萌子，我们下期再见喽。